你们家的船吗？是我家的船，怎么了？家的哦，没事啊，他都在船里。没有。现在1公斤买多少？1公斤700。贵。要啦，漂亮的要。我想随便乱。是大只的哦，小只的吧，我觉得绝对是小只。700啦，歪款。哎，歪。对啊。北南的小啊，围栏都卖到900也有。那现在最近东西填下已经比较少了，产季已经对，已经到尾端了。我们有不知道怎么甜虾，买，就乱买。可以啦，买甜虾吃好吃。基本上。我懂，没关系。北南活的可以，来那么多次啊。哦。我就乱买啊。金虾要吗？1公斤500。1公斤500。对，现捞的，要不要？我随便卖，人家卖700-800也有。谢谢。人家也呀，阿姨。先不用，谢谢。来看看呢，白带也要看看呢。对，你们的摊位是没有固定的，对？对，我们是分期的。就是要认人，对。对。这是新鲜的啦。要不要捧场一下？有，下次我就知道要来找你了。哦。来啊，甜虾看看啊。这个1公斤600块，来新鲜的300块，大家很牛逼。对，2公斤给你550，1公斤。我掉脚虾。1公斤500给你就好，是大鱼呀，现在。刚刚还要2个人送你哦。这鱼场的，所以我被骗1次，就只要价格比较高，不能算骗，就是他你钱的用。700块其实也没什么，对啊，但是就是。就买贵了，其实也没什么。但大家就是，所以大家就是要确定要购买，就是要去询价。有鱼杂。因为这一摊转角这一摊，觉得它的价格落差很大，有时候感觉还蛮便宜的。
时候价格又就是比较高。然后如果有认识的带路，应该就会比较好吧。